义夫，对上拉格纳罗斯。这是属于我的庆典，没人能逃离我的追捕。追随卡利姆斯，我就是正义。从前，有个来自吉尔吉斯的男子。我就是正义。我想到交替，我拥有拉格纳罗斯的力量，我就是正义。我愿会。No。你搞不好应该下古龙治疗。也想逃出死亡阴影的笼罩。给无声的死亡。多谢你。
但好像会爆发。上次只会抽一张。从前，从前有个来自吉尔尼斯的男子。你应该把杯子打掉。哎，把那个给我！牌了。九张，好，所以如果我打都有打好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度迈向胜利了吧？好像不用准备，不用准备，不用准备。好，小心点。玉龙指引你。然后先打这一张，然后再打两个钱币。好，先把这两个运过去，所以是先背刺自己的几张。然后这里剔骨，其实假设它血量太低，一下就会变身的话，你可以剔几遍。不过它这里不会变身，所以我就先剔它。然后就拿过来。你的灵魂在我手中。这边如果说，有准备的话，可能会顺一点吗？我反正其实我们有法伤苍蓝龙，我们可以直接被吃掉，这只也蛮爽。然后再把这些水晶给运过去。因为它会变身关系，这剔骨要记得不要乱加。我们要先换过来，把水晶挡回来。你可能一开始多洗一张体，我们可以再拿更好啊，所以先。所以就这样进下一轮。没错，我和拉格纳博士会一起上场打垮你。艾伦，拜托你走开了好吗？对，这里我们要洗的是两个钱币跟贝兹还有 T， 因为他只有四张空格，所以要谨慎选择要洗谁。你的灵魂在我手中。对，只要有一张直伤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直伤来过那个过去，所以就会舒服。然后其实我们也可以用剔骨过啦，不过你就要再赛到另外一个纸箱之类的。好，那应该没什么问题。
我就用这个过。等一下，我是39。所以现在用冰霜正极过哦，所以让我们就洗这四个法术。哦，所以这里有火球，所以其实也没有问题。OK。哦，所以现在我们一样要让它变身了。我也想要出幻炎者啊，因为幻炎者乱喷，其实你会没有办法掌握什么时候，换英雄，还会换一次英雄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有点危险，所以我们可能会失去帝国。不过看着办吧。哦，所以现在其实我想要用刀子过，那要用刀子过的过法是我们要把苍蓝龙杀死，我们要剔骨掉苍蓝龙，然后之后再用四点伤害剔骨打他连两次，这样他剩一滴，然后刚好我们用刀子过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要让他再变一次身了。无声的死亡。这应该就最后一次了，所以我们应该就赢了。理论上。其实这里可以把阿周干掉，应该会让我们的速度再快一点。OK， 大成功！天爷啊！来的不错啊，兄弟！啊，我们差点就解决对手了。OK， 好，大家好，算随着今天这个无限水晶法。那这一副其实还蛮，应该算蛮特别的。哎，其实你在标准模式里面也可以玩，因为其实它没有特别绑定那个开放的牌啊。不过如果说你是标准的话，你就要带现在标准这个悬赏啊，就是只有悬赏可以给你新硬币，所以就比较不好一点，就会更难度更高一点。那这边我们是开放，所以我们就有带盗墓者，然后也有带苍蓝龙跟水生大帝，都是很好的这个降费牌，然后还有很好的拿幸运币的牌。那主要 combo 其实是，就算你没有降费，你其实也可以打。那主要 combo 其实就是阿周，然后用控物者瓦利拉，那
出两个幸运币，然后给对手两个幸运币，然后你再出窃魂者，应该说先出索尼亚影武者，然后再出阿萨琳娜。然后如果你是就是没有法伤的状况的话，你其实要留准备跟剔骨，因为你第一次要先准备剔掉阿萨琳娜，所以第一次你要写是双幸运币。然后背刺剔骨准备，总共五张牌，所以他需要手上有五个空格。然后之后你就可以变成不洗准备，然后洗背刺剔骨跟两个幸运币，应该是这样，应该是比较好的 setup 啦。就是还有别的方法，就是你可以洗准备跟剔骨之类，可是我觉得那样没有很好啦。就是可是算假设是这样，假设是天梯的话，你其实。就对手有五个空格，你当然你就不会有像我们现在大乱斗的问题，就是他的手牌会 reset 会重置，所以就变成要再塞一波阿周给他。如果说是天梯的话，其实你就是他手牌塞满之后，你甚至可以把阿周干掉来降低那个释放时间。不过这在天梯上也是完全不可行的，因为这个动画实在太慢了，所以就算你手速够，动画速度也绝对来不及，所以绝对不可能在天梯上用这套 OTK 别人，所以对，所以只能在这种跟 AI 打大乱斗 showcase 给大家秀给大家看。好啦，那今天影片就带到这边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记得按赞，还有订阅我频道，我再见啦，拜拜。You have got a hold on me and all